干又没赶到公车，拜托，今天是期末考哎！紧走，要来不及了！嘿咻，哎呦，啊，老叔已经来了。我就说，考试要安静。啊，老叔，同学，老师长，学妹，你的早餐啊，等等，看有见人，哇塞！滑溜溜，干，你有口臭。你说什么？拳头硬了，那个还说谢谢你救了我。小问题，走之前加个 line 吧，里面有我电话号码。傻小，我走了，别太想我，拜拜。你的嘴巴真的很臭，好像我鼻塞。妈，我老叔叔普信男，他嘴巴真的很臭。看看这是谁家啊？我锁定你了。